好，不过明年我们的这个中央总预算当中，国防支出可是创下历史新高啊！结果呢，我们还要去收美国送来的问题军品，砸了14.9亿来做政媒宣传费。结果呢，民众最关注的打诈还有稳定的供电，还是没有办法得到解决。那么，逼得在野党呢，把整个总预算案给退回了程序委员会，要求要来重编。结果绿营想的竟然不是如何跟老百姓说明，而是告诉大家说啊，我们要去提事件了。好了，行政院编预算，立法院审预算，这不是天公地道，这不就叫做民主程序吗？难道是民进党提的案子在野党没有照单全收就违宪了吗？还是说大法官呢？其实呢，因为都是这个民进党提名的，所以只要绿营在立法院稍有一个不如意，就可以把大法官当成是挡箭牌了吗？到底是把大法官当成了什么呢？是把宪法法庭当成了太上国会吗？施老师怎么看？所以主持人那个结论那句是讲得相当好，就是说他是刚刚好，就是说他认为他是民进党政府的小弟了，好，侧翼了，走狗，好，然后呢，他面对这个立法院的时候，他认为说立法委员都是草包了，你们不懂了，我才是太上的太上的国会了。我先讲一下，说过去被殖民者的这个地方念法律，基本上是要对抗殖民者，然后帮弱势者讲话的。但是我们这里可以看到，这一批人，不管哈佛、耶鲁或是留德的、留日的这一批人呢，怎么那么没有骨气？碰到民进党的时候呢，就是卑躬屈膝，然后不讲所谓的我们的这样的学术或者真理等等这些东西，那就只是为了光宗耀祖而已嘛，而太可悲了，好吗？然后呢，为一个大法官还要拜托政治人物去求情，太丢脸了，好吗？我只是不想点名字而已啦，好吗？然后呢，跟老师巴结等等这些东西，不好意思，立文，这些都是你们的学弟学妹了，好 ，OK， 好，我说他们哈，我跟你讲，等而上，我说等而上的是哇，不要香饼羹啊。有没有那时候有没有就是说，这个行政院长就是副总统兼行政院长没有违宪，但是不好了，那他可以或不可以嘛？就这次一样嘛？他说没有违宪，但是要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这个东西，那实质上就是废死了，不是吗？啊，怎么那么聪明呢？这书又不念，但是对这些东西弯弯翘翘。第二个就这个太上皇这个部分呢，也就是说他在指挥立法，这立委上个礼拜就讲没有错嘛？你应该就是在诠释到底这有没有违宪？你不要告诉我说你要这样这样这样才可以合宪，没有人大法官会议是这个样子的，好吗？这个这早我给你告老木灯仔啦，没有这个样子的啦。好 ，OK， 我讲的这里有两个部分，我必须要讲说，第一个呢，他们一直在讲说这个法律有规定有这样调查权吗？等等这些宪法有没有规定啊？宪法有规定我们要吃饭用筷子吗？然后你们拜托你们如果不念书，那至少 Google 也可以翻成英文，因为欧盟多少那些国家里面，他说基本上不是放在宪法嘛，不然就放在这个立法，就是我们现在放在立法，甚至有些就是没有放在里面，那就大家有一个惯例不成文法这个样子嘛，你干嘛讲那些东西呢？然后呢，接着呢，好，讲国会的功能，我看到我快昏倒了，就是那个是应该是学院世代也百合的那个挂九九的那个，他一直在质问呢。调查权是你们国会议员的天职吗？什么叫做天职啊 ？OK， 宪法没写，对不对？但是我大一教了30年政治学的那个国会议员的天职是什么呢？第一个代表民意嘛，立法嘛，监督行政嘛，编预算嘛，这是起码这四个。你如果没有调查权，你如何制衡呢？然后你不觉得很奇怪呢？台北市议会可以组这些东西调查一大堆东西，但是我们国会不能调查蛋，不能调查疫苗等等那些东西啊？凭什么呢？就是你们这些人，所以你讲那些扩权等等那，我完全无法接受。我必须让 NCC 骂一下，你们再把它划掉好吗？真的是读册读个卡车片，死无良心。好，不，我们也要这个请教一下这个智恩委员啊，因为呢，你可以看到这次就是说，退回这个预算不行啊，我们要去提释宪呢，认为说你这个剥夺了行政院的预算编列权，叫做违宪呐，这个你怎么看？我觉得任何时候呢，因为目前为止国民党加民众党那是国会最大党啊，只要一联合起来就可以把一些
不符合法律、不合理的部分全部退回去。那民进党就想到一招了，因为你可以看从目前不管是死刑或者是我们国会改革，只要是任何事情，只要到我们的宪法大法庭，只要丢给我们大法官，一定会符合民进党的意志。所以他们就想到一关，只要他我们这边通过的，包括那个禁法、原住民的禁法这个补偿条例，柯建铭就想出来，这就是完全违宪，所以要送到宪法法庭，让我们大法官来做最后的裁释。你看，动不动就是，所以说大法官真的好忙，我都不晓得他是大法官还是大法师了。真的，只要任何事情错过他，他就完全可以做出完全符合上意的这件事情。所以我只能说，像目前来说，如果赖清德总统还是这么固执，完全不跟在野党沟通的话，我看这个国会啊，真的就只能靠大法官、大法师来让这个台湾搞得越来越乱了啦。今年的预算多了2848亿，大概是增幅了9.8%，但是里面用的是不是真的是我们人民所需要的？我真的必须要说，光是宣传费比过去增加的64.8%。如果你的宣传费要增加这么多，那我们就要质疑你到底真正的做是什么？为什么花这么多钱只用在宣传，而不是在真正我们实际上需要做到的这件事情？这就是我们这次为什么要退回。各位，退回不是要封杀，把这个动词把它搞清楚。退回只是让你回去反省，好好再提出一个好的预算，不要把这些有的没有的全部框在蓝营的身上。天经地义，监督我们的预算，没有什么好特别来说嘴的，这是我们真的要严正来做一个说明的。我最近试了一个东西，真的很有用啊，所以要分享给大家，那就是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。吃了2-3天，真的有明显的感觉，最主要就是睡眠的品质变好喽。那你知道，这个睡得好呢，整个人工作就可以更加的专注，当然情绪也就变得更好了。因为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，我才认识了这个克菲尔益生菌。它是由多支菌种益生菌所组合而成的，不但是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的正常运作，而且呢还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，非常的强大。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，把它叫做神仙的礼物。而您知道吗？有上千篇国际研究证实，克菲尔益生菌不仅是帮助肠道健康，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的器官，所以维持肠道菌总的平衡，这是解锁身体健康、精神健康的钥匙。对于帮助睡眠、维持好情绪，真的是很有感。也因为这不是药，有季节敏感、代谢困扰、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们，选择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，做好日常的保养，身体轻轻松松，没有负担。每日克菲尔，时刻美好 ，Good feel, feel good。请上快点购为健康下单，也记得输入推荐码，有额外的折扣哦。